这条道路往北走，其实到高铁特区，也就是到我们的台湾知识旗舰园区，就在一起。往南走，实际上就到我们的竹科三期。在部长的一声支持之下，营建署来帮我们赶快把它通过。竹北生医园区已经满了，它对面就是台资园区。竹科三期新竹县的土地现在也全部满了竹科，现在开发台积电一期二期，但是竹科三期我们也是要加把劲啊，把它完成。这样的时候，我们未来30年的龙井就在这边创造。所以这条路会把整个我们的新竹科学园区，还有我们的这个竹东整个的都带动起来。所以可以看得出来，这条路的效应不但可以疏解我们高速公路、我们中兴路、介寿路等等的这些交通的拥塞，而且呢可以缩短我们很多的时间，对节能减碳也都很有注意。所以我想中央地方一起努力，我们把新竹县建设得更好。